Hello， 宝子们，我是二牛啊。二牛来到宠物市场，帮粉丝去淘一些精品的狗狗。今天淘什么？德牧、马犬、法斗，任务比较多，跟着二牛去转一转。走。来，铁子们啊，今天来到宠物市场啊，咱到卖宠物用品的地方，先拿一套检测吧。买狗一定要检测，向里面淘狗，因为狗市里面狗鱼目混杂，一定要去检测啊。走，咱去淘德牧，给粉丝先淘一个德牧啊。走，出发。来看一下，铁子们，这边还有一窝，这是卡斯罗吗？阿美呀，卡斯这一窝几个啊？这是？耳朵都裁过了是吧？多大了这卡斯罗？刚60天。这卡斯罗多大了？刚60天，31秒7天。刚60天是吧？体重也做过了。咋卖的？这狗怎么卖的？这个啊，1800。啊，掉下去一个。啊。老板要1800，疫苗是打气了是吧？打气了。卖2个了是吧？对。这个意思就是卖2个了。对。都带着皮圈的，项圈。就带。啊，这是老大是吧？对。哎呦。都有。这是老6。对。好家伙，老9卖掉了。老2也卖了。老2也卖掉了。还一个空的，下全部的。看到没有？喜欢卡斯罗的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，老铁们？非常漂亮啊！它是疫苗齐全的小狗，看到没有？耳朵已经裁过了，尾巴也已经裁过了啊！喜欢猛犬的可以看一下啊。检测脸上要稍微的。检测都正常是吧？漂亮啊！大家转一转，还没有合适的啊。来看一下家人们啊，今天的金毛还是蛮多的啊。这边笼子里面满满登登全是大头版金毛，看吧，第2个笼子里面金毛也比较多，看到没有？来问一下金毛的价格，这金毛体量还是蛮好的，这金毛。朵朵啊，朵朵，你们家金毛咋卖的？金毛要价1000。要价1000。哎呦，这小娘子说话真温柔，我天哪，最低多少钱能卖？说实价不说实价，我掏死你。800，你直接说800不就得了吗？来看一下，铁子们啊，来，大头版金毛，今天金毛蛮多的，然后再问一下，金毛不错啊，咱再问一下第2个摊子里面金毛怎么卖的，看到没有？这还有小萨摩耶，看到没有？这金毛，这金毛不如第1个摊子那漂亮，咱问一下他的金毛是怎么卖的？这金毛咋卖的，老板？啊，12的。哎呦，哎呦，我还得掏死你，我跟你讲。最低多少钱？啊。人家那个摊位上金毛比你还好了，才要800块钱。3个月了。3个月了。他的金毛大一点哈。应该是2家是商量好的，都卖800，看到没有？想要的到时候二牛哥再给你们继续盘一盘。这金毛骨架可以，看骨架看鼻子，越大鼻头越大，骨架越大。好，去找德牧。来看一下老铁们，咱家粉丝想要一个就是月份大一点德牧，这边有几只德牧啊？看到没有？这个忒大了吧？这个懒洋洋的，看到没有？它这个是属于是短毛，看到没有？它这一种就属于是长毛的，看毛它比较长，看到吗？他家是属于是专业，就是卖德牧的，就是他家老板，看到吗？他摊子上面基本上都是德牧，看到没有？这边德牧你干嘛的？看到没有？这也是长毛的，这个就有点小了，看到没有？那个大的咋卖的？上来大了。上来1600。上来的啊？你这样的2000多。那么贵吗？那不一样，你那个多大了？前面有便宜的吗？说的？哪的便宜啊？这样的呀，这个我要1000了，那小的要1000。你说你要哪一个吧？那个呢？那个趴那睡觉的。那个你要我过去看去。你看一个。咱过去看一下啊。
看这一只，天热了，说啥都，这个天不冷不热都不想睡觉了。看到没有？这个带个背椎，这吃食高的吗？吃高的。涨了几个钱？少个卖价，少个卖价。给1000块钱卖。1000，公的没了，这是弟弟，是。几百块钱有几百块钱的呗，要个便宜的，要个8、9百的。我的坏了。这嘴有点长嘛，好吧？还有新货吗？屋里头还有新货吗？还有好。你还分公母吗？要公的，要弟弟。这个虽然个头不大，这个可胖。这个小。这个胖，哎呦，他就是小和吃辣的好喂。他就想要个大一点，他好养说的，他没养我们狗。那你那不然咱摸不住呢？那个你要忒贵了那边。你有这，你还想要好的，还要忒贵大哥。啊，咱这个按照粉丝的要求呀，嫂子，那我再转转没事。那你再转吧，今天说这确实没有都好处了。行，好嘞，嫂子。便宜的，这个家能给你便宜，就略微小一点的。好，行，咱再转一转，这还有黑狼，老铁们，黑狼也太小了，看到没有？太瘦了，再转一转吧。来，铁子，这边还有几只德牧，看到没有？咱家粉丝要个月份大一点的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月份大一点，还要短毛的，看到没有？这个还不错，看到没有？咱来看一下，这个就比较小一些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它是属于是长毛的，看到没有？这是长毛，这是属于短毛、贴身毛，大家都可以分辨出来，看毛长毛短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几个月了，嫂子？3个半月了。3个半月了，是吧？看到没有？摸起来10几斤了，是吧？你看表演。看到没有？不脱水啊，不脱水的状态，看到没有？哟，你特别大呀！还是比较挺欢实的，看到没有？给炒的还是挺熟的。多少钱这样小哥？1200。我诚心要，老铁也诚心买，你也诚心买，我给你说个价，700块钱，行吧？啊？800块钱是吧？这养这么大也不容易呀。哎呦，你舍得买它吧？你也听话不？听话。700不行吧？800块钱。还要800，看到吧？狗要大一点。这个小的多少钱？你把这个小的放一下。小的700。这个小的700。小的2个月了。那不如拿大的喽。你俩别大的你自己看看。这样的大的还好养活一些，看到没有？老铁们，保健康吗？是呀。是啊。800块钱，不能再少了。少了不卖了。这元说好，800我可以给你，狗也不贵，但是你一定要保我健康。你吃不健康看我的健康你拿走。好 ，OK。挺简单的颜色。对。还有行规，老铁们，买狗一定要检测。可以啊。你要那边的行吗？这都最疙瘩哎呀。给扔了都行。这不给吃了。咱们去个。买狗一定要检测啊。嫂子是个小富婆，嫂子啊，黄金挂在手上，全部都是的。9块9包邮。那我给你10块钱行吗？9块9包邮。9块9包邮。这一位结果就会出来了啊！如果在 C 位，它就属于是健康的，在 T 位坚决不能要啊！看狗非常活泼，这精神头还是可以的，应该没啥问题。现在还欢是吧？那比如10人嘛。不感冒吧？比如10人感冒不感冒。不感冒就行。这是做的犬温，老铁们啊。好，咱等一会儿吧。啊，一直这个线啊一直在往前跑，看到没有 ？C 位，这个出来了，非常健康，看到没有？再等一会儿啊。来看一下，家人们，检测结果出来了，都在 C 位，非常健康，看到没有？
那咱就把这条狗给带走，然后给粉丝去装笼子，让它去新家去享福，特别活泼，看到没有？哎呦，这性格可以啊！走，把这个都给粉丝带上，到回头到家都可以看得到，看到没有？来，宝子看一下粉丝的德牧，咱任务完成，给它装在笼子去新家。看到没有？骨架特别大。下面这边是淘的，就是阿拉斯加，这是个红色的，来看一下品相怎么样啊？哎，这是个红色的啊，棕红色的，看到没有？这边是个灰色的，看到没有？这是个熊版灰色的，看到没有？漂亮吧，老铁们？今天要阿拉斯加的粉丝特别多。这一个是个小泰迪，这个是个马犬，嘿，马犬，看到没有？这是一个小比熊。目前淘的狗，二牛淘的狗给粉丝都放在这边了。还是那句话，二牛的口号，二牛淘狗最牛。喜欢的点点关注啊！